好，现在呢，我已经勾到最后这里了。勾到最后这里，我这里还是现在已经是两个单独的长针。然后我们绕线，在下一个针目里面要勾出来一组加针，在这一个洞里面勾出来两针，就是一组加针。然后最后呢，我们还剩一个针目，我们绕线勾出来一个长针，拉大线圈。现在大家看一下，我们这里呢，我们开头的位置是勾了一个长针，然后勾了一组加针，我们最后这里也是一个长针，然后对到一起呢，这里就是中间，在这个加针到这个加针的位置，中间也是空了两针长针，我们最后是一个单独的长针，这里就勾对了啊。如果最后不是勾了一个单独的长针，就是大家勾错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来找第一针，我们这是一个第一个长针，在这上面第一个长针上面对应的这个辫子针里面穿针进去，然后勾线出来，然后再带出来。好，第四圈就完成了。第四圈完成了之后呢，我们开始来勾第五圈。我们还是同样的立三个辫子针，立三个辫子针，然后绕线，在第一个针目里面，绕线在第一个针目里面给它勾出来一个长针，然后绕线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个长针，再绕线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个长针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已经勾出来了三个单独的长针。勾好之后，我们绕线在第四针里勾出来一组长针的加针。现在呢，我们这里是第五圈呢，是规律就是隔三针加一针。我们绕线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个长针，在下一针里绕线勾出来一个长针。好，再下一针里绕线勾出来一个长针，我们这里又勾出来了三个单独的长针了。我们绕线在第四针这里勾出来一组长针的加针，这就是这一圈的规律，隔三加一。大家动手把这一圈给它勾好。好，现在呢，我已经勾到最后了。我们现在这里勾了一二三三个单独的长针，我们绕线在最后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组长针的加针，这一圈就结束了。我们最后一针呢，就是一组长针的加针才是对的啊。大家如果勾到最后不是一个长针的加针，那就勾错了，一定要一边勾一边数，找出来哪里错了。然后我们第五圈完成了之后，我们还是在第一针上这个辫子针上穿针绕线勾出来，然后再勾出来我们勾引拔针，然后我们绕线。好，绕线我们这里开始勾第六圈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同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个长针，我们绕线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个长针，我们再绕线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个长针。好，我们再绕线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组长针的加针。这里呢给大家讲一下，我们就是勾到双数加双数针的时候，我们给它错开加针，单数的就不用错开，加一针不用加一针加三针不用错开，然后加第二针第四针都要给它加第二针第四针给它错开啊。我们这里呢，我们也可以在第二针啊
在这里加针也可以，然后在分到第二针的时候加针也可以。我们这里勾，现在是勾了一个加针，然后我们绕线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个长针，再绕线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个长针，再绕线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个长针，下一针里勾出来一个长针，然后呢我们绕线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出来一组长针的加针，这里一圈是隔四针加一针，我们大家自己动手把这一圈给它勾好，勾到最后我再来讲。